嘿，大家好，我是悟空啊。最近呢又剁手了一台来自索尼的回音壁，它的具体型号呢是 HT-G700。这个 G700呢应该是相对于上一个 9000F 有一个小幅的升级，它支持的规格也挺多的，支持杜比全景声、DTS、杜比世界 HDR 这些标准都支持。那也就是这台回音壁接在你这个电视机上，一定不会拉垮你这个电视机的标准的，相反它会提高你的观影体验。那我买这台回音壁最主要的用途还是观影，比如说看一些奈飞的杜比全景声的影片，或者是看一些本地 DTS 下载好的影片，那这样会提高我的这个音效。然后为什么买这台这个回音壁呢？最主要的是有几点原因。首先呢，是我预算本身就有限，我不想买太贵的。第二呢，就是我空间有限，不太适合放那种 AV 功放加组合的方式，实在是放不下。第三点也挺重要，就是很多网友经常会问我一些悟空这个回音壁怎么使用啊？那个回音壁有什么样的使用技巧啊之类的。但是我说我没有，我怎么给你普及呢？所以我必须剁手购买一台。这次就选择了这个索尼的 G700，我认为是双11的时候优惠力度非常大的一款。好了，我们就不在这里白话了，赶紧开箱吧。好，那现在我把它放在桌面上，先简单看一下哈，这个外包装箱上写着它是支持这个 3.1 声罩，然后支持这个虚拟环绕，然后 DTX， 包括这个杜比全景声。它这个虚拟环绕应该是可以把这个 3.1 声道呢模拟成这个 7.1 声道的这种立体声。好，那其他的标准就是它是可以支持这个杜比世界，包括 4K HDR 的，然后蓝牙协议也是支持的。支持这个 EARC 的回传，大概就这些。其实接口并不是很多，等一下我们开箱再看吧。那我们看一下，它这边呢是一个说明书，然后一个遥控器啊，这个手感我觉得比它那个电视机带的还好一些。这个呢是它的附赠的 HDMI 线，这个是电源线。接下来我们把这个本体拿出来，这个太大了，这个就是回音壁的本体了。这个应该是它那个低音炮。哇，天哪，这么沉！这个大小放在这个电视柜旁边应该可以。这样吧，我把它都拆出来再给大家看。好，那这边打开之后呢，只有两样东西，一个是回音壁的本体，另外一个就是它的一个重低音音箱。它这个重低音箱挺简单的哈，因为它是采用无线连接的方式。这边是一个电源键，这边是一个 Link 按键，应该是做连接用的。然后这边就是电源接口，没有其他的。整体应该是一个木质的音箱，这边是木质的，虽然它喷了这个漆。那我们再看一下这回音壁的本体，上面有几个按键，一个是电源按键，它都是触摸操作的。然后这边是一个信源切换的按键，它这边这个是一个蓝牙的切换啊，音量的加和减。我们再看一下它接口，这边是一个光纤音频输出，然后这个是 HDMI 输入和输出。那其中这个输出呢支持 EARC，这个贴纸还没有接下来，我接一下。然后这边还有一个 USB 的接口，这边写了一个 Update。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遥控器，这个遥控器呢，我觉得反而比上次那个 9000H 那个电视机好像手感要好一些，按键也会多一些。OK， 那我们接上看看效果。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测试一下这个杜比全景声以及 DTS 的一些音效。In entertainment technology.The fusion of Dolby Vision and Dolby Atmos transforms your TV into an entertainment powerhouse. Dolby Vision is cinema HDR that brings TV to life with dramatic imaging, astonishing brightness, color, contrast. Dolby Atmos puts you inside the action with bigger, more encompassing sound that fills your room.Even overhead. Now, experience the power of Dolby Vision and Dolby Atmos.
should see these walls. The colors are spectacular. Happy Hunger Games, and may the odds be ever in your favor. Grim! I volunteer! I volunteer as tribute! Let's go!这次没有借到游戏机，先放个游戏视频吧。那么当你接上支持双杜比的这个电视盒子，然后接在这个音箱的背面，比如说这个奈飞的就支持这个双杜比嘛，那么这个音响也会显示这个杜比全景声的标志。我觉得这个看奈飞还是非常不错的，就是有这种音效，重低音的效果，而且还有一种环绕的感觉。那除了接电视机呢，我们还可以接这些流媒体的电视盒或者电视棒，尤其是这种电视棒，我们来测试一下这样的电视棒能不能独立的控制这个回音壁的音量，这个点很重要。那至于这个电视盒子，其实倒不是特别重要，因为电视盒子它有一个独立的音量嘛。好 ，Let's go。好，现在呢，我们把手中这些电视棒呢分别接在这个回音壁上。好，第一个我接的是 TiVo， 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它的遥控器。我们按下这个音量的加减键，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呢是可以控制它的音量的。OK， 通过。好，我现在接的是谷歌 TV， 我们看一下这个音量的变化，看一下这边，上下键，看到没？它是可以控制音量的。当然了，那么如果要想让谷歌 TV 控制这个回音壁的音量，其实就是控制你电视机的音量，你需要支持这个 IR 的控制。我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我目前控制的是电视机。那么电视机的这个音量会跟它进行一个联动，会跟它有一个联动的关系，所以是可以控制的，可以间接的控制。好，谷歌 TV 也是通过的。好，那接下来呢是 Fire TV， 那这个是 Fire TV 的遥控器，我们按下这个加减键看看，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音量是有变化的，说明是可以的。那当然了，这个 Fire TV 呢是需要一定的设置的，我给大家看一下是怎么设置的。我们是需要进到这个设置里面，找到这个 Equipment Control 这一项，我们选择管理这个设备。这里面就有这个 soundbar， 我们选择这个 soundbar， 然后这里面有关于它这个品牌的，选择第一项 change， 因为我已经选过一次了，所以它有这个选项，那么它就会给你匹配出一些品牌。好，那我们在这些品牌里面选择索尼这个回音壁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步骤呢就非常简单了，一步一步的进行就可以了。那这个蓝牙功能呢，我们简单测一下吧。这边有一个蓝牙的按钮，我们切换一下。好，现在就已经切换到蓝牙模式了。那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可以
找一个蓝牙设备，比如说手机，我们播放一首歌看一下 ，OK 就能体现出来。这里面值得吐槽的一句就是，目前呢这个蓝牙呢在手机上的调节肯定不是一个一个的音量调节。我举个例子吧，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按一下这个手机的上下键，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音量从17直接蹦到22了，我再点一下就蹦到29了。所以它是这样一个调节方式，并不是一个一个调节。如果你想就是非常细节的调节，还是得使用这个遥控器。我们只能利用这个遥控器逐步的进行调节。对，这个是需要跟大家说的，因为如果你用手机调节，非常容易调的声音非常大，就比如这样，就这样就会冷不丁就会吓到别人，所以一定要注意哈。这个蓝牙的控制最好还是使用这个遥控器。那还有一种连接方式呢，是采用光纤音频的方式。那这边我顺便买了一根绿联的光纤音频线，采用这种方式去连接，你会发现这个回音壁的音量跟你电视机的这个音量是相互独立的。我给大家看一下，比如现在我调节这个电视机的音量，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呢，它的音量是大概是30左右。31左右。那么现在我再看一下这个回音壁，回音壁现在是34，它俩是不统一的，这样我们调少一点，这边是23，然后我们在这边再用这个加一下，这边是32，它们俩是相互独立的音量，但是呢，并不影响你播放影片，包括一些效果都是支持的。目前就是一个杜比全景声的影片。那么换一句话说，那就是你的这个电视机的这个音量，在你使用回音壁的时候是不起任何作用的。除非你切换到电视机的这个音箱系统，大家可以看一下，目前是音箱系统，我们切换到电视机，这个时候你的音量才会起到真正的作用，因为这个时候才是使用的你的电视机的音量。如果我们使用这个回音壁的音量，电视机的这个遥控器肯定是不起作用的。好了，那经过前面的体验呢，我总体认为这款音箱还是比较适合我的，我个人非常满意。当然了，我这个满意呢是针对它观影方面的音效，包括 DTS 音效或者杜比全景声的音效。这个杜比全景声的这个音效呢，没想到在这个 3.1 声道的这种回音壁，竟然可以模拟出这种天花板来回乱转的这种环绕声的效果，这个可能是我没有想到的，因为毕竟是这么小的一个音箱的箱体，能够模拟出这种效果，我个人还是比较满意的。当然了，像这种效果呢，我认为可能还是跟你空间的大小有关系。如果说你今天是在一个非常大的客厅里面，那我想它是再好的这个环绕的技术，虚拟技术可能也达不到这种你真实的这种环绕的效果，就是比不了那种传统的音箱。但是你像我一样，比如说你是一个小户型的，空间比较小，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在预算不足的情况下，那回音壁肯定是一个非常值得的选择。当然了，有的小伙伴经常会问说，这个回音壁能不能听音乐？我说能。虽然说能，但是这个效果呢，肯定比不了这种 AV 功放加组合音箱的方式。这个大家可以想象啊，因为这个这么小的箱体，你要想让它发出这种通透、浑然有力的这种声音，这个是不太可能的，对不对？顶多这次呢，这个低音炮呢是相对于这个9000F有了一个不小的升级，所以它的低音还是比较厚实的。但是这个中频啊、高频啊这些，我第一是没有这个条件去测试，第二我是认为它并不是一个播放音乐的一个音箱，所以在这一部分呢没有过多的测试，我更加侧重于就是它的观影体验。我认为这款回音壁给我的观影体验加分了。这就够了。OK， 那今天视频就先到这边。如果大家对这个回音壁或者是对这视频有什么建议和意见呢，都可以在视频的下方或者弹幕跟我发起讨论。好了，今天视频结束，我们下期再见。